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是把它穿过去，中间的十字啊、哦、要对好穿过去，然后跟另外一边直接合起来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今天来教大家怎么更换这种传统的锁头、哦、一般这种锁头用久之后可能会卡顿啊，好、哦、可以可以让你最简单的处理方式呢，就是用 WD-40 去喷一喷就可以了。那如果它真的太老就要换的话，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去买一个锁头，大概280到几千块都有，就看它的简单程度跟难易程度。好，我们拆的时候呢，我们先从锁头这边开始拆。没完啊，够了。好，所以蔡说耐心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前后打开。有没有？这是我刚刚的全新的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继续拆侧面。那有时候呢，它的因为型号不同，其实它的设计位置会有点点差异。那我们还是建议各位整组换，不然会可以。对，把它拆下来。整组拆下来，好，顺序一样哈，怎么拆怎么装。哎、欸，有点跟厚度不一样，有没有发现？这个的厚度是平的，有没有？这后面是平的，然后这个呢是有点翘起来，所以锁头也可以锁进去，它就会合得很紧实。那我们今天买的是嘉安牌的辅助锁，那锁头很简单，其实就像各位看到的，只是上面这个锁而已。然后它用的钥匙是这一种的，不是我们印象中的这一种哦。这两个安全性比较不一样，好坏呢，遇到大师都是开门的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嘉安锁，它有几个零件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。那这个当然是锁。新的给大家看一下，怎么全新的就有点生锈了？全新的就有点生锈了，这个。刚看到了哈，这个是我们当时拆下来的长度，这是现在的长度，有没有更夸张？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是把它穿过去，中间的十字啊要对好穿过去，然后。跟另外一边直接合起来就可以了。然后，哎、欸，有没有看到？对好之后就可以旋转插进去了。接下来就是上锁。经过一点点时间，我们终于把它装好了，非常的漂亮，金光闪闪哦。来跟各位讲一个小注意事项啊，原则上我们在装的时候，我们会把锁头跟字属于正面的部分，然后锁芯是在朝下的，所以如果方向不对的话，你就要表示你这边装错边了。你可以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正字，字要正，嘉安是顺的，而不能是逆的。逆的表示基本上你应该是装错边了。那你装对的情况下，基本上就会像这样子的方向。如果你装错边的话，锁呢就会刚好反过来，好，整个反过来就不好看。所以我们在安装的时候有一些小细节，好，建议大家要注意一下。那如果你要像锁头顺一点，因为这种新的特别力，在开的时候呢要温柔一点。哦、太用力反而打不开。举个例子啊，像我这样子怎么样？你要轻轻的，有没有？就开了。那如果你是很用力啊，有没有很用力去也是开了。好、哦，就是我们建议大家那种开门的时候就是这样子，碰到扭一扭就进去了。好、哦，其实是很顺的。那如果你在里面再喷 WD-40 会更 OK。好、哦，推荐给大家锁的安装方式。我是等。等呀。没还啊，你看这就死了，已经不活命了。